三朵莲花，正方形纸张被绞折，再对折一次，打开，从右向左折，这个位置预留一个60度左右的尖角，将纸反过来，然后再次对折，开始画图。下方这个位置画出不规则的荷叶形状，中间这里是叶脉，这里是莲花。把需要剪毛刺的地方标出来，开始剪纸。剪的时候先沿着外轮廓来剪，开始剪毛刺。剪毛刺的时候，我们先剪最中间的一个，然后再剪这边。